当我小腹进来的时候，它就出去了。等我吸进来，你看，对，试试看，吐。你是用胸式呼吸啊？啊，你刚刚相反了哈，你吸气的时候是隆出来，是，哈哈，你看我进来的时候。 当这个纸条往外走的时候，是你的小腹往里收的时候。来试试看，我看你有一点对了啊。你这为什么这个胸在动？就是胸式了，到这个腰的周围。这样，来，我看你会不会动啊？对，看爸爸还是会动。来，你往上放的，你鼻孔往上一点。对对，鼻孔。这个很重要啊，没事就练这个。 对，现在会动一点了啊。对了，你要是胸式呼吸，根本就不可能的事。你回去练练这个啊，纸条一定要反复的动。这个会酸啊，好多了哈。你这么大的块儿，怎么哪儿了？对，这儿放松，胸放松。对，好多了，漂亮。再长一点来，把它吹出去啊。 这个纸条就是代表我们的呼吸，胸腹式的呼吸，在这个周围啊，上下满，气要往这里吸，把这个伞打开，往这里吸，把后腰顶开，不要往前吸，前都是真空的。看我吸完气，这儿是瘪的，在这里，这儿是瘪的，不要，千万这不能过啊，这。 不能，这个地方不能出来啊，往哪出来？这儿出来。这个地方就是我们针管。不能这儿出，针管不能变胖，不能变成香肠，永远是直径，永远这么大。我抽满了也是这么大，抽上20 cc 也是这么大，推完了还是这么外径不能变，就是柱塞在里边。 这里边容积让出来了，变短变小，热膜。咱们第一堂课先把呼吸先弄清楚，把所有社会上的那种杂音、那种错误的方法都丢到教室门外。只有我们的方法是正确的。吸气的时候不要从鼻子吸，也不要从嘴吸，都是错的。从哪吸？从这里吸，从后鼻腔里吸，就从这里。 这里有一个脑门，其他的同学都知道了，你不知道。对，这里叫聪门，聪明的聪，烟囱的聪，聪明的聪没有耳朵，聪门从这个穴道里抽，这叫百会的穴道，从这里吸进去是这样，吸到这里，大家比划一下手势，从这里吸，这边是空中加油机，这个大的管道，从这里吸气。 这就是我们的丹田，可笑吧？报错地方了，这就是我们丹田。所有这个地方丹田都是假的，都是三脚猫，抓不着老鼠，他自己想生活都很难。啊，吃一些人家残花败柳、残羹剩饭，抓不到老鼠的。记着，出声音，吸气啊，试试看，出声音，往下吸没有？这不让没有？漂亮。 肩膀放松，小姐试试看，胸放下来，对，这就好了。这还是不要有隆起来。你看我，没有任何表情，反正含胸，抱着橡木桶，抱着一个乡下的大水缸。大家做这个姿势来，稍微蹲一下，能不能感觉后头膨胀？朝这个方向，朝这个方向走，下方向，然后。 一直到把气吸完了，还是这么大的距离。这个所有的针液都推到了病人的体内，这个管子不能变细，这个管子不能变细。我充满了还是这么粗，我把它都注入到病人的体内，还是这么粗，不能打完以后成这么，
甚至连针管都打到病人体内是不可能的。记清楚，出完了还有什么膨胀，再吸气，还是这里，这个胸廓不能变，这个你们明白吧？你一定要有知识。乡下人卖菜的我教不了，为什么？他不去悟，举一要反三。废话，丹田在这里，这就叫一字值千金了。丹田就在这里，唱歌的丹田在这里，中医的丹田在这里。今天你学的是声乐学院、音乐学院，不是中医学院，不是学扎针的。啊，今天第一堂课你能要学到这个丹田在后边，不要抬起来，把这两个错线打叉，好不好？单行线，单行线，胸也是单行线，错误的呼吸，腹式也是两个肚子错，不要往前胸，也不要往小肚子吸，肚脐的下三指绝对不要去吸它，不但不吸进去，还要就是形成真空。横膈膜为什么会下降？就是因为我们小腹启动了，就是这个手，小腹一收就是这个手，没这个手，这就是护士的手，你看，护士的手筋，哎，针管的筋进来，看，就是这个手反作用。我如果没有这个手，针管拉下来，我一定反作用。这个动力从哪来？就是因为我的小腹形成真空了。现在今天我要特别说，因为你沾了两个同学的光了，这两个新同学还不知道丹田，用臣不疑，疑臣不用。今天你拜倒在我的名下，你请讲。因为以前我是学过气功。哦，好吧。再说，再往下说。那个太极。听讲，好讲。以前我们学他那个。请讲。气功对，但他是到那个肚脐下面三个铁骨嘛，对不对哈？所以我们那时候吸气是吸在这个地方，对不对哈？那吸这个地方的时候，所以说你这个叫压下去硬，那你看着他们那个有时候他们那个少林武学或者武当武学，他们有个那个顶那个铁柱会把它顶完，也是靠这个丹田这个力量在顶上去的，对不对？假如说你不吸到这个地方来的话，你这地方根本就不会硬，这个地方不会硬。所以说你现在讲是丹田在后面，我知道后面有两个穴道，我知道了这样子哈。对。可是我不晓得，就是说你吸跟吸的这边跟吸的前面有什么差别在哪里？因为他人家既然太极就是武当太极，他把那个吸的这点有他道理的，因为他武当是太极拳的那个权威嘛。少林他的气功，他也是把气吸的这个地方。你说完我再说。好，那我就说完没有？说完。你敢保证对方打这个地方吗？你就把气吸到这儿，你就以为榔头就打这里。我要打这儿，你一点气都没有完。对，没有。气是流动的，是气是流动的，是。它这样吸气是僵硬的，对。我们要像非常有跳跃式的气，是循环的，气不能僵着。当然他知道拳头要在这打，放几个砖头上，放一个石头要打破。请问我现在往打头的时候，你敢把气放到这儿吗？他这样气也是错误的，不管你什么张三丰、李四丰的。都是逆式呼吸，包括瑜伽，只要吸到这里就错，知道吧？这不叫丹田，这叫膀胱，这叫中医的丹田，不是我们歌唱的丹田。任何练瑜伽，任何练气功，都是要往后边吸，因为你要吸气一定是往肺里吸，这不有意见吗？汽油箱是装汽油的，水箱是装水的，膀胱是装水的，不可能在这里装汽油。我们这里要装瓦斯，要装燃料。水不可以燃烧，我们的发动机的气要97号汽油，95号汽油，要往这里吸。所以你今天练气功，他要让你这样子，还什么缩肛、提肛的，这些全是错的。不但不能缩肛，不能提肛，这就是整个的会阴部分是一个吸盘，我们的骨盆就整个是一个吸盘。我慢慢再往深处跟大家说，第一期是没办法学的。只能跟你说丹田在后边。我们今天是所有的汽车是后置性的发动机，不管我们当时玩那个金龟车，它都是后置发动机，风冷的。包括现在变成的保时捷、法拉利、兰博基尼，上千万的车，它的打开后行李箱是发动机，为8、为6、为12，发动机在后边是最有力的，而且是风冷的。我们丹田今天你有任何问题，大家都问我哈。其实我们练功就是瑜伽的功夫，就是打太极拳。请问，今天我要打拳击，打人的时候，
你敢这样打吗？这是僵硬的，应该是收腹的。不管打拳击，不管是仰卧起坐，还是拔河，还是抬重物、抬钢琴、抬一个铁块，小腹绝对不能这样，这样就没劲，一定收着。你刚才说的只说他一点，他今天就有人砸他石头，他一定把气运到这里。请问砸头的他敢运到这里，头就扁了，是不是？气是运动着的，你知道对方要攻击你哪里？我这一下我就打你这里，你这一点气都没有，一下压就没有了。气是流动的，打哪气就到哪。啊，今天你要是跟我练这种气，不但声音要唱好，延年益寿，整个的气色，所有的一切都会变好。你刚才那种叫逆时呼吸，不能靠幸运。我今天没有警察，我单行线过来，有一天崩就别让对方撞着了。啊，单行线逆时呼吸，在意大利的所有的声乐的文字里边说，胸式呼吸早就被废弃了，300年前就没有胸式。他们也试过，用胸式呼吸有什么好处？声音很大，地狱很亮，可是是苍白的，像散弹枪一样，只能打50米。用腹式呼吸呢，他觉得在这里气息太长，高音顶不上去了，没有高音了啊，线路太长，只有用胸腹式的呼吸在这里腰的周围，这样才高低自如。小声大声，这种声，你看太长，现在太长，在这里，就是说，当我们的拳头打到这个时候是最没力量的。腹式呼吸是打出去了，空拳了，已经空了。胸式呼吸在这里，这打不到人，只有在2/3的时候，拳头在2/3的时候是最有力量的时候，那正好我们气在2/3。腹式太虚，拳硬，强弩之末，强弩之末了，已经打不到了，子弹头已经下去了，不能打到猎物了。胸式呼吸太浅，看这样根本就没出拳，没有力量，只有打到2/3，就像你划不管划水，一定到2/3的时候再用力加水也是，哗，形成一个夹击，是不是？一开始夹腿，大腿就出去了，一入水就滑，整个动作就变形了。就拿这个试试看，就是松腹式气功，就在2/3的时候是最有力量的。不管出拳出腿，踢球也是，发点球也是，2/3的时候是最有力量。这已经没踢着了，这根本就没有发力，一定要到2/3的时候才能用球的力量啪最大。这正好是2/3、1/3、2/3、3/3，全部就没完。你打空，这个拳已经空了，就光等着挨打了，啊！所以今天要把丹田先搞清楚。我们也讲丹田，这是我们歌唱丹田，记着在这后面。抱着一个缸，一个罗汉，这样走。你现在能感觉到吗？你练过气功，把这个地方用的功夫挠过来，拆下来，放到后腹腰，把这个地方提起来。唱歌的人要虎背熊腰，不要那么将军肚，唱不了。那喝啤酒肚的人，不能在这里，尤其你2个腰都蛮细的，你有没有感觉到往后吸着？吸一下看，你又来这儿。下走，把它撑开，这个伞打开，这样。你现在有感觉没有？从这里吸啊，出声音。吐气，对，要出声音，对，后边没开，好漂亮，这个地方不能出来啊，后边出来啊，你一定要有预防，你一定有了，跟你已经学了1期了，你现在有没有这种感觉？你他是游泳冠军啊。他4月份在高雄赚了2枚金牌，6枚银牌，4枚牌，不得了。他只要一下水就是奖牌，所以我不让他下水了，我把机会留给别人。他现在要站出来唱歌，现在要夺我们歌唱班的金牌，听得懂吗？他声音多棒，9堂课而已，才2个月呀。任何一个音乐学院都要学4年嘛，意大利音乐学院要学8年。你才学了这2个月，不要怕，已经知道我们的丹田在哪里了。回去给任何人说，今天到我的街舞救国团来了，一个大陆北京来的骗子说，在我们丹田在这里，江湖郎中是吧？啊，给兽医看病的人，现在给人看，记得往这里看，然后，哈哈哈哈。